一名饲主在网络社群 po 文，希望大家帮帮忙协寻这只七岁大的爱狗补补，因为五号当天家人带着补补出门散步却走丢了，直到被一名民众识货带到新北市芦洲城州派出所代为保管。不过失主到派出所时想把爱狗领回家，却发现补补再度失踪，让他实在好难受。狗虽然不是人，可是我已经把它当作是我们自己的家人，因为我养了7年多了。五号当天晚上，补补被好心路人带到派出所时，凌晨12:06，他一度想挣脱往外跑，远警发现后第一时间往外冲，把狗狗带回所内。12:38时，补补左顾右盼，趁着远警不注意时挣脱狗绳，直到白天失主要来领回爱狗时，才发现空欢喜一场。值班当时看到这个，当时这个门外这狗已经没有在这个绳索上面的，所以说他就以为这个应该是失主领走。同仁的部分，我们因为他没有担尽这看管的责任，我们是给予申诫一事的处分。虽然远警没有代管责任，但基于服务民众，远警才会接下保管责，但却因为一时疏忽也得承担记过处分。目前派出所也承诺协寻狗狗，希望帮饲主把爱犬找回来。记者魏有德、马玉文，新北市报道。